现在大家走在路上，有没有发觉所有人厚重的大衣都脱掉了，也很少看见穿羽绒服的人了，因为春天来咯，好开心哦。春天就是一个欣欣向荣的季节，所有的事情都在萌芽，而且所有的好事都在发生当中。这让我想起一首我很喜欢的歌，先唱给大家听。春风它吻上了我的脸，告诉我现在是春天。虽说是春眠不觉晓，只有那偷懒人儿才高眠。春风它吻上了我的脸，告诉我现在是春天。虽然是春光无限好，只怕那春光老去在眼前。趁着这春色在人间，沏一个清早和春相见，让春风吹到我身边，轻轻地吻上我的脸。春风它吻上了我的脸，告诉我现在是春天。春天里处处花正艳，莫让那花谢一年又一年。就在这快乐的歌声里，愿大家都开启新的计划，创造幸福的每一天。来介绍一下今天的衣情歌，为了配合春天的到来，我特别穿了今年春天非常流行的黄色配军绿色，来看一下。然后虽然很个性，然后配了这个比较有女性感觉的纱的，这怎么讲？衬裙吗？是，没错。然后配了一双豹纹，大家都知道我非常喜欢动物，斑马纹、豹纹的鞋子。然后开始可以穿凉鞋咯，好开心哦。然后看一下耳环，也是同色系的。当然还有指甲，也是一套的哦。